Hello everybody, now we have Taiwanese top international racer Chen Chun Qi here introducing his car to us. And here's Chen Chun Qi. Hey, 大家好。OK, 陈春期先生你好，那个请问你们现在用的车子是什么？哈巴迪 D8。那引擎呢？引擎 Alpha A852。那个伺服器？伺服器 Savos。OK, 那这次的比赛你有做什么样不一样的设定跟往常，可以再给我们介绍一下吗？谢谢。这次因为是下雨天哈，这个跟往常的设定啊都不太一样啊，我是尽量把车子弄的车子啊那个车高啊弄高一点啊，那个还有前面把它调得很利，后面用的稳定一点。那避震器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避震器的话，我前面是 1.35 个洞450，后面也是 1.35 个洞500。那轮胎设定呢？轮胎我大概只有用哈巴迪现在最新的那个小方钉，只有单一个轮胎。那因为现在天气比较冷，在你的跑场的这个方式有没有做一些改变？有，因为现在风势很强哈，我后面唯一有把它剪掉。那个前面车头这边有加重50公克。OK, 那你昨天有跟我们国外选手比一下，你感觉国外选手跑得如何？我觉得那个 Ryan 的话真的是非常快啊，非常厉害。那个 Degani 呢？ Degani 也不错。对，那你有跟一些马来西亚选手切磋一下吗？没有哎，马来西亚都没碰到。那今天我们会有那个总决赛，你还有做一些什么不同样的设定，让我们知道一下。今天的话，大概跟昨天都差不多啦，因为他每天下午的时候都会起风啊，状况应该不太会变啊，除非如果有下大雨的话，才会去修改设定了。OK, 好。谢谢陈春期先生跟我们做这个采访。谢谢。